你好，我是蔡医师。并不是所有打呼的人都有呼吸中止症。呼吸中止症是指在睡眠的过程里面重复周期的发生上呼吸道，包含鼻咽、咽喉部位阻塞，使得呼吸间歇或中断，产生了低血氧，并于停止呼吸一段时间之后，突然短暂的塞住，或是倒吸一口气，所以容易导致睡眠的时候出现明显的打鼾。严重的时候还会造成完全的阻塞，严重的影响本人跟旁边睡眠的人的睡眠品质。不只是成人会打呼，婴幼儿孩童有的时候因为脑部发育还不是很完全，呼吸的讯号无法顺利的发送，或者是呼吸道有狭窄，也会出现短暂的睡眠呼吸中止。另外像肥胖或是上颚的排列、牙床太窄、扁桃腺腺样体的肥厚，都有可能会导致。造成的困扰最明显的就是隔天起床并没有睡饱的感觉，头晕头痛，精神无法集中，严重的影响到整天的作息。有严重打呼的状况，一定要去找医生。如果以比较常见的因为鼻子过敏造成的打呼，可以用迎香穴来处理，由医师来针灸迎香穴效果是最好的。但是如果自己要在家里保养按这个穴点的话，它的位置是在法令纹跟鼻翼的交叉点这个地方，按摩的时候可以往颧骨的方向按，它会很酸，或者是用这个位置指节这样子刮也是可以。以鼻子为中心点，脸部的眉头攒竹、眼头精明、承气400，刚刚的迎香点、嘴轮旁边的地仓这一区，其实都可以一起按，用刚刚的指节下去慢慢按，或者是刮痧板比较平滑的点，从眉头刮到眉尾，眼头刮到眼尾，鼻子这边颧骨往旁边刮过去，再从这边刮上来，这样一起刮一刮，其实效果是更好的。另外位在头顶的百会穴，百会是诸阳之会，头顶上面有血管神经通过，常常按摩百会穴跟百会穴的四周，有助于恢复精力，解决身体的疲劳沉重，预防头晕，促进新陈代谢。按的时候可以用手指按揉，或者是用手指端轻扣。取穴从耳尖，2个耳尖往上，鼻尖往上，这边就有一个交汇点，这一区都可以按。用刚刚迎香穴还有脸部的四周的穴点，加上百会。其实更重要的是规律的生活、健康的饮食，还有适度的运动。不过这里提醒，睡眠前的剧烈运动有的时候会加重睡眠中止，应该要避免。如果有在吃安眠药或者肌肉松弛剂，因为这些药物会让肌肉放松，降低呼吸肌肉的功能，所以有的时候会对呼吸有点影响。以上这些希望可以提供给大家处理打呼的困扰。